是缅甸来的，Dr. Cho， 现在工作在洛杉矶县的法医。我到美国1997年，到了以后进来芝加哥找工作。我开始找我本身的外科医生的工作，后来找不到，就进去病理科。病理科我做了4年的重新训练了以后，我当了病理科医生。我在训练美国南加州大学的脑神经病理科。2年训练以后呢，我就再训练了洛杉矶县的法医训练。后来以后呢，我当了法医。有没有一个具体的某一次让你非常难忘的这样的经历，验尸的经历，有没有？有。我都各种各样的死亡的尸体我们检查，最难忘的就是最近我有一个child abuse， 那个小孩子是9岁的，我检查的时候全身都包括脑部，他这个年龄的小孩子享受的那个不是哇一天一个小时的受伤，他受伤就是我判断，我的那个 microscope 判断就是几个小时的脑部的受伤也有，3天的受伤也有，1-2个礼拜的受伤也有，几个月的受伤也有，好可能这个小孩子一直在受苦，那个受伤，因为他家里有人，他本身的父母在那个打他，这样，我看到就我就心里面有想要哭起来，那个，因为那种呢受伤，这个小朋友，那么久，的撑下来生命，最后呢他生命就没有了。我一定要表达那个哪一种呢？这种呢受伤在法院，我还要去法院。那一天我还记得，我在坐在法院外面，里面的律师，政府的律师就出来了，出来就，你就是 Dr. Cho 吗？哎呀，你呢？脑部检查的，检验结果太漂亮了，你写的，你进来跟那个 Juro 讲下去，通通都讲下去，那个小孩子怎么死掉呢？就，我就心里面呢，我今天来的就是我要给你们讲实话，我看到的，我判断的，我检验的，通通都是死的，真实的，我有照片，我有我的眼睛，我有我的 microscope， 我判断的时间都是准的，就我跟他们讲下去，就父母都那个 guilty。那个 case 很那个 high profile case， 洛杉矶县的，2个父母都现在坐牢了，因为我的那个法院呢，发现我跟 Jura 讲，这个小孩怎么受伤了。